大家好。有不少小伙伴说想看一下 X House 豪烟户外露营空调的测评，今天它来了。先看外观部分，迷你小巧，重量仅6.88公斤重。这是定制的车窗硅胶条，很密封，防雨防尘啊，免安装，不用再去接一根风管。帐篷也是一样的，直接挂在这里就行了，也不用接风管的，独家设计。很迷你小巧，单手可提握。我们来看一下室内的温度，现在是33.1度，因为外面是铁棚啊，所以还是有点热的。如果直播间不开空调的话，很闷热。我们来测试一下，启动。这个是强劲模式，最大风力、最低温度啊。把我们的功耗也开起来。今天的车型是大众途安啊，一款空间比较大的一款车型啊，还是不错的。看半个钟内能不能让车内的温度到达一个舒适的温度。好，我们关上门来测试一下。把这个放过来一点，测试一下。体温计要拿。现在是5点28分了，放这里。在分贝啊，分贝是67左右，68。我说话就会大声一点。好嘞，好，这是开始，我把后备先关掉。半个钟了，25.2度，效果不错。然后看一下能耗啊，现在是那可以用多少度？可以用6个多钟。如果强劲模式下的话，效果不错。35分钟，143。好嘞，好，结束。